我姓吴，口天吴我叫慧玲，智慧的慧灵巧的灵。谈到我的信仰生活，应该是从我小的时候开始讲，因为我从小也是住在所谓的眷村。那在早年，我是民国39年生的，所以在早年我们可以知道，在眷村那个生活其实大家都比较辛苦，因此就有所谓接受一些教会的一些的救援比如说衣服啦，或者一些物资。当然，相对的也会借这个机会，把他们的宗教信仰传播到所谓的眷村。所以因此那个时候爸爸妈妈他们，尤其是妈妈们就很自然的由神父修女就会来跟他们讲一些道理。因此妈妈那时候受洗我在印象当中我是5岁，5岁的时候跟着妈妈一起受洗。当然在从小受洗也就是一个教友，当然懂得不多就是主日跟着爸爸妈妈一起到教堂去参加弥撒。其实所谓的天主教的弥撒就是感恩祭典，因此在天主教你走遍全世界它每一个教堂的仪式都是相同的，除了语言不同，所以你走到任何一个教堂你都可以去参加。我们在教会的生活应该跟我们家庭的生活是有相关的。比如说我们在家里面我们随时会做祈祷到最基本的主日会跟着爸爸妈妈一起去到教堂去参加弥撒，对，然后一直到了高中毕业，然后工作了1年，然后考进了政战学校的艺术系也就是所谓美术系。那当然在这个阶段来讲，我们也慢慢长大了然后在读军校，当然读军校的管理跟一般大学的管理是有很大的不同。那我们也只有利用所谓的假日的时间，如果有机会就会到教堂去。对，当然也在那个时候跟我先生有了进一步的认识。我应该补充讲我在小学4年级跟我先生是同班同学。当然那时候也不可能去想得那么远的那当然在军校，他很顺利的高中毕业就进入军校，但我等于是晚了1年。但是在我跟我先生的交往过程当中，其实也是很自然，也没有所谓的男女朋友就是因为大家本来就认识了，就是很自然的。那因为他毕业的时候我还是在校学生，所以我们有一些书信的往来。然后我是62年军校毕业，那是65年我们结婚，就这样子。其实在小的时候我要讲的是，因为在我们那个年代没有所谓的才艺班，那只是一个所谓的天赋吧。妈妈给我这样的一个天赋，我很喜欢涂鸦。那当然读中学的时候也会因为喜欢涂鸦，都是在班上帮忙做壁报在教会也是帮忙去做一些海报仅此而已。那一直等考大学的时候才知道有素描，还要学国画，要考国画、书法是以前我们都有在学校练习。那时候才会觉得素描还要画素描是什么东西国画更是没有去接触过。那正好邻居有一位曾老师，他是那时候是在辅仁中学当美术老师，就一个所谓的短时间的恶补。那也就是这样子很庆幸的就考上了政战学校。对，在政战学校所学的他的绘画的领域跟师大是相同的，因为他希望你有这个学到的这个才艺是要去用的。像师大你毕业出来以前不是要教学生的，那我们军校你学美术，你出来是要去最起码要运用在文宣方面的，所以你是一个通才的，它是一个通才的教育换句话说，国画、西画、版画、油画、雕塑你都要学讲的比较浅一点，基本上都是一个基础或者是皮毛那至于说毕业之后你自己比较偏向于哪一方面，就看个人。那我
那我军校毕业之后，当然，我在学校留校服务了1年。其实那个时候对我来讲，我当然很希望继续留在学校服务，因为有那样的一个领域跟环境。你想想看，早年在民国63年那个时候，嘉义的文化的水平，凭良心讲不是很普遍。对，那时候我也很希望说，爸爸妈妈是不是考虑能够搬到北部来？我就写了一封信给爸爸，然后爸爸回信是说，他们还是留在嘉义。当然他们很鼓励我，就是说你还是留在学校服务。可是当我看完这封信的时候，我不再考虑了，因为我们家就我一个孩子，我没有兄弟姐妹，换句话说就是所谓的独生女。当我已经长大了，我不可能把爸爸妈妈说他们在嘉义，我在台北，所以那个时候没有做第二个想法，就是说想办法去调回嘉义。嘉义有所谓的空军嘉义水上机场，也是算是很顺利，就调到嘉义水上机场服务。当然隔2年，就跟我先生结婚。对，那结婚之后，我所扮演的角色，我常常讲，我是为人子女，为人媳妇，为人妻子。当然，当孩子出生了，也是为人母亲，身兼数职。所以那个时候自己也在想，就是说，既然有这样的一个角色，我要怎么去做好？我想这对于一个职业妇女来讲，你必须要去面对。我当然很感谢那时候有公公婆婆跟爸爸妈妈都能给我们很大的协助，因为我们结婚之后就小朋友就出来了，那尤其是我父母也就当然就所谓帮忙照顾外孙。那我先生在部队里面，后来我就民国68年我转任了教官，因为我觉得在机场我是一个现役军人，我觉得既然是一个军人，你不能因为你是一个女性，你就要享受特权，你必须要跟所谓的你该做的你还是要做的。但是事实上，一个女性你一定扮演了又有一个家庭主妇的角色，其实有很多事情是非常挂碍的，是不方便的。因此有这样的考量，我就跟长官讲，就说我还是转任军训教官，因为军训教官虽然是军职，但是他已经换了一个环境，是在学校里面，跟在所谓的军事机构里面有很大的不同。所以我是68年转任的军训教官，在那个时候叫做省立华商服务。对，那当然这一路走来，当然我们的孩子出生了，我们也按照教会的习俗，他们基本上满月之后，我们就给他们去受洗了。然后我们的虽然现在回想那时候很辛苦，但是一切都很平顺。而且除了感谢我的父母以外，我的公公婆婆以外，我真的要很感谢我先生。他虽然人在外面，但是在那个年代，有时候2个礼拜、3个礼拜才能回来一次以他仅有的假期，他能够说回来跟我们哪怕是相聚1天2天甚至有的时候就是1个晚上，我们都觉得很珍惜。所以他那时候他回来的时候，孩子后来慢慢长大了，爸爸进门第一句话就你知道是什么吗？他就说：“爸爸，你什么时候走？”因为他会好像从这个问答之间，他可以去拿捏爸爸在家可以停留多久。所以现在回想，在那个时候虽然孩子小，但是我们也尽我们所能，给予他们所需要的，对。然后，但当然很遗憾，在民国73年底，我的母亲过世了。母亲过世，当然我们也是遵照教会的仪式。然后，73年，那时候我当然已经在学校服务了。后来一直到慢慢的，我在教官服务，从华商，后来到民国75年，有机会我就转任到嘉义师范学院，也是现在嘉义大学后来跟师范学院合并的。然后嘉义师范学院在民雄校区为主要院区的时候，因为对我来讲比较远，那也有个机会说是大同商专有缺，
因此那时候我就请调到大同商专，所以整个的军旅生涯对我来讲的话，我是到86年退休的。就当然是按照我们军中的体制来，我那个时候我必须要退休。那退休之后，当然就是说好回归到家庭里面，虽然孩子也比较大了，但是这个时候，回想起来奇妙的事情发生了。那个时候，因为当退休之后也比较正常的可以参与也教会的一些的事情。那个时候就听说圣马尔丁医院他们从民权院区已经搬到大雅院区，需要志工。其实那个时候我对志工两个字我是很陌生的，在那个年代几乎好像没有听到志工两个字，听到都是所谓的义工。后来才知道志工跟义工它是有不同的。后来我就说好啊，那个时候因为我们本身是天主教教友，那么圣马尔丁医院也是天主教的一个教会医院，那么它需要有一些灵性的关怀服务，从这样子做就是做到现在。那至于说我还要做多久，就看天主的意思吧，对啊。那从应该这样比较完整的讲，我是86年8月退，那比较完整的讲话就是87年开始正式的做志工，然后89年圣马尔丁医院开始有所谓的安宁病房的志工的需求，那个时候也就想说试试看好了。当然他对这个安宁志工的培训，他有一个很完整的培训的一个课程，我们上完之后也觉得说，就来试试看。因此从89年到现在，我自己就是在圣马的安宁病房做志工，还有就是所谓的病人关怀，这两项一直到现在。当然这样子讲起来，你说，从小一直到自己结婚成家，工作，甚至到了退休，其实这一路回想起来的话，其实就跟现在一般年轻人一样，我们就是按部就班的去走，什么阶段该做什么事情，在当下没有去想那么多，只是读书完了该工作，工作的时间有机缘就结婚，结婚了就是有孩子有家庭，你要扮演这个角色。但是一旦退休之后，很多事情你是回头去想，想到在医院做志工，却给我开了一个很宽广的一条学习的路，真的是一条很宽广的学习的路。尤其是在病房里面，我刚刚讲安宁病房，其实很多人都说你在安宁病房做志工很了不起，其实我们都很汗颜，我们觉得那真的谈不上了不起。但是后来我慢慢的也学习接受别人给予我们的这样一个赞赏跟肯定。怎么说呢？因为后来我才发觉到，不是每一个人可以在安宁病房做志工，真的有很多人，像我们周边有些朋友，他说我也想在安宁病房做志工，可是当他想到人濒临那种死亡临终的那种种种的画面的时候，他就退却了。其实这很正常，可是我就觉得说我还好我还能够去面对那后来我就觉得说，想来做安宁志工的人很多，但是真正能够来做的人不多。那我真的是很庆幸，那因此也给自己觉得说，这是一个很值得去珍惜的一个学习。而事实上面，在这样的10几年下来，讲说我们是服务，当然是应该的，但是我却觉得我们付出的是很渺小。所以慢慢的也感受出来，其实我们在这样的一个环境工作的时候，我们不断的在学习。我为什么更强调庆幸2个字？因为我们所面对的不是出生的 baby， 欢欢喜喜，我们面对的是一个人生，不管你到了几岁，当你要面临到你人生的终结的时候，每一个人有不同的态度，包含他的家庭，包含他的周边人。他要怎么样的去面对我即将要在生命的终结的时候，我要怎么看待我自己？我要怎么样的去做一个交代？那真是每个人都有一个不同的生命的历程。但是看在我们的眼里来讲，想想看，不都是学习？
每一个不同版本的学习。其实你这样想，真的，我们在人的一生，虽然我们的岁月，我常常讲，我们的岁月是一些是主在安排，所以我从来不会隐瞒自己的年龄。我今年65岁，那我觉得年龄的数字是多么多么的珍贵，从出生到这个进行式，每一天都是很珍贵的，为什么要去隐瞒自己的年龄？对不对？所以我觉得说，那至于老天主还会给我们多少的岁月，我们就是讲说看主的旨意吧。但是我们唯一要做的是怎么样把每一天好好的去过。我想这是我们要做的。